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刘家幻影跟青田动物频道，我是 Alan。 那今天影片要来跟大家示范一下这个是我昨天收到的。因为这一次我朋友他看到我拍龙舌兰影片，他没想到我对龙舌兰这么有兴趣，所以他就随便的拔了一些给我，然后刚好我也有买一些，就是这个是狂刺的岩龙，所以我就想说用来跟大家来示范一下，这个是拿来入盆，然后这个的话就用来发根，示范给大家看。因为我没想到说大家对龙舌兰还蛮有兴趣，虽然我自己对龙舌兰没有很熟，不过我还是有去请教一下前辈一些知识。那我今天就来跟大家来示范一下发根跟入盆。那我们来示范一下第一颗，这一颗的话是这一颗是狂刺细硬岩龙。其实岩龙的话它有很多，这个狂刺是一个，然后细硬岩龙也是一个，这个两颗我都有买。然后这一颗来说其实它有一点点根，但是我一样是把它拔掉，因为我想要示范一下，就是发根来给大家看。那这个的话它根系用好之后其实不会把它晾干了，所以大家可以看得出来它其实开始有点皱皱的，这个要赶快入盆。那我的发根方式的话，其实我就参考一下就是前辈，然后问一些资料。我这边的话就先示范一下这一个，这个的话比较简单，我先用这样子。然后其实像龙的戒指的话，我刚刚自己在调，其实有蛮多前辈他们是用全颗粒，但是因为我这边我没有办法很常去原子看去浇水，所以我这边的话我调的比例大概是9:1，颗粒大概9。然后其实像这个的话，我就把它挖一个洞，然后把它埋进去，因为这个的话是我要发根用的，所以我就用这样子。然后比较特别一点的地方是，前辈他们会这样子放一个水盘在下面，放个水盘在下面，所以这边的话其实它这边一直都有水，然后这边的话你可以偶尔稍微浇一下水，在旁边这边帮它浇一下水，主要是要协助它发根。那这个就是我们的第一颗，这个比较简单。那其实龙来讲的话，它发根速度比较慢一点点，所以我们会用类似像水的方式去诱根，把它的根系给诱出来。那再来这一颗的话是细硬岩龙，一样是岩龙系列。那这一个因为它也是侧芽，其实原本也是有带一点点根系，我一样是把根系给去除掉，主要还是要来实验示范一下发根给大家看。那这个我就用一样的方式，一样是挖一个洞，因为它这边这一节比较长，所以我会把这一节把它埋到土里面，那来去协助它发根，把白的这些都埋进去。那我现在我就先不用铺面，像这种的话一样，我们就是把它插上去，然后这个的话我一样是用水盘去接的。这个之后的话会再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成果。好，再来的话就是我们上个影片在拍拆芽的这个是王妃雷神白中斑，这个就是我那一次其实拔起来有根系，那我们一样是把它去掉，那去的比较干净一点点。那这一个的话我用不一样的方式，这个的话我们沾一下，这个是发根粉。那我们发根粉就是把它下面的，尤其在它的根头的地方，把它这边涂好发根粉。然后这一盆的话我们不把它用进去，我们把它放在旁边，因为有一些如果说你是刚拆呀拆起来，它可能它的伤口还没有干，所以前辈的话他们会把它放着，就这样放着，然后一样是浇水，那一样是下面把它放个水盆去接水，就是让它保持比较湿润，其实有点类似像水去诱根。那它放着这个方式就主要我们怕它的这边如果说伤口还没有干燥，它可能会烂掉，所以它就把它放在上面而已。放在上面我先不把它放下去，所以这样子的话你一样浇水浇这边，下面这边有水盘，然后湿度的话让它诱出它的根系，那只要它根系长出来之后再把它种进去，这样会比较好一点。这个示范给大家看。那因为龙舌兰比较难发根，相较景天子来讲的话比较难发根，所以我会用发根粉来协助。好，那再来的话我们就示范一下入盆。这个一样是上次我们拍影片拆芽然后有修根的一些植物，这个都晾很干了，所以大家可以去看了这个根系，这些根系其实它的伤口啊什么之类都已经干燥了，所以我们这边这个时候可以入盆。然后你在选择盆器的时候记得，因为它的根系其实是比较长的，它我们如果它长到底之后它才会开始盘绕，所以我们会选择高一点点的盆，然后这样子去入盆，这样子才不会卡到太多。
那因为这一颗的话，我比较想要去控它的形态，所以我没有想要混更大的孔。那再来的话，就是我们在戒指上，戒指上的话，其实蛮多前辈他们会用全颗粒。那我的话，因为我没有很常去原子，你如果用全颗粒的话，它干的会比较快，当然形态会控的比较漂亮。那因为我们山上比较不闷热，所以我在用的话，我自己在调，我就把它调成91，大概是90%的颗粒，然后10%的土。土的话，我就是用泥炭土再加椰铅，这个给大家参考一下，不一定要照我做的。那比较多前辈他们是会用全颗粒，那我就是这样子放进去。那这样子放进去的话，根系不要让它给稍微折到太多，那我就是一样把戒指进去。龙舌兰在铺面的话，其实也没什么差，心里不铺也没关系。那比较多前辈他们是喜欢用这个是黑火山岩来去做铺面。我觉得应该是因为龙舌兰它的形态颜色，然后搭上就是这种黑色的铺面，看起来会更加的霸气一点点。我觉得至少有时候铺面来讲的话，效果我觉得其次，主要是好看美观。再来的话是这一颗应该也是王妃甲蟹腹轮，这一颗的话比较大颗一点点，然后这一颗我想要用一下，就是用树梢盆来种看看，因为这个大小差不多，这个是5寸的树梢盆。那其实我不常看到有人把龙种在树梢盆里面，但是我想说试看看这样子去碰这一颗的话，应该是不错。再来示范一下这一颗其实它形态已经固得很漂亮，它的这些刺都已经有点包起来了，以及中间这边这一颗的话是细硬中斑，大家其实要看的话看不出来它有没有中斑。这个的话我朋友有跟我讲，这个细硬中斑的话它属于季节性，比较多的话会在春天的时候出现，那他说在温差大的地方比较容易会有，所以他却想要这一颗来让我试看看。那这一颗的话，我一样把它入在这个树梢盆，因为这个尺寸我觉得刚刚好。那记得大家在入盆的时候，这些根系你就这样稍微悬空抓着，然后把位置确定好。再来的话是这一颗是篮球。这一颗篮球的话，其实我自己非常非常爱，其实它现在在市场上的价格还是很高，所以我收到这一颗其实有点又惊又喜，然后有点不好意思。那这一颗的话，因为大小其实不大，所以我打算先把它入到这个盆比较，这个大概是3.5寸的喇叭开口盆。那我把它现在入到这边，等到它根系更稳定之后，我再把它换大。因为龙舌兰的话，其实大到一定的程度，其实它的形态才会漂亮。再来的话，就这一颗其实我朋友他自己也忘记是谁。如果大家知道这一颗是谁的话，可以留言跟我讲。哇，它这个刺其实蛮漂亮的，然后它的层次还有它的这个黑边很漂亮。那我这个一样把它入来这个树梢盆，因为这个尺寸比较合。再来的话是这一颗鸡眼龙，鸡眼龙的话，其实它前面有个鸡字，应该代表说这一颗的。会比较中型，或比较不会到太大。那这一颗其实我自己也很喜欢，它这个刺也很漂亮。那我之前一直想要买这一颗。再来的话，这一颗也不知道是谁，我朋友也不知道是谁。不过其实我觉得不重要了，只要漂亮就好。那如果说大家知道这一颗是谁的话，
欢迎就是留言给我。OK， 以上就是今天影片介绍。其实我对龙舌兰真的没有到非常非常了解，不过真的很喜欢，尤其这一次收到的这些岩龙，其实如果之后种起来，形态一定很棒。那物业当中这一次有示范就是发根嘛，那之后我看发根的状况怎么样，我再来跟大家分享。那如果说大家对于像龙舌兰啊或者锦鲶科有一些问题的话，都可以留言给我。因为像龙舌兰其实我自己不熟，但是我有蛮多朋友都是在玩龙舌兰。如果说市集的话，我最有印象的应该是沙尼哥，沙尼哥应该是阳光多肉坊吧。阳光多肉坊它的龙舌兰种的都非常非常漂亮，所以大家如果到市集的话，都可以去找沙尼哥。我觉得它的植物真的很漂亮，然后稳定度也很高。好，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别人介绍。那如果说大家喜欢我，一定欢迎按赞、分享，然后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那影片就到这边了，拜拜。